带你讲。哇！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长了三斤肉的张小厨，吃饱了称重五斤，没吃之前重三斤，所以那么今天来分享一道非常应季的年夜菜——发财螺丝猪手扣。这个菜呈现出了一种状态，真的让人深陷其中无法自拔。好，兄弟，开始吧。这个是猪手，已经叫夜间的天主用喷枪喷过了，再来刷洗一下。像这么一个是105块钱，25块钱一边，好贵呀、啊！这个二师兄的身价一上去就下不来了呀。冷水下锅煮熟，给葱姜米酒去腥。这里要注意一下，这个猪蹄底部要用这个姜片垫着，否则等下煮弄锅了就不好了。给适量的麦芽糖，等下在过窑的时候，那颜色相当的漂亮啊。猪蹄放在那里慢慢煮着，大概需要40多分钟。下面我们来煮一下配料。酸笋切大条，这个泡椒不用切了，整个就可以。葱姜蒜处理一下，这就是所准备的配料跟香料，有八角、香叶、桂皮、干辣椒、白蔻、去籽的草果跟这个沙仁，还有这个紫苏叶。倒碗里，加水煎洗一下。这里是黄花菜，用水泡着。那这边还有清洗干净、去好泥沙、剪掉屁股的大石螺。这边猪手已经煮熟，把它捞出。哇，好重啊！煮好的猪蹄用这个肉渣扎一下，方便等下在炸的时候给它爆皮。红松煮了40分钟还没熟透啊，和炸扣肉一个原理啊，给它抹醋，伤口上撒点盐，把这个血沫擦干净，否则等下炸的时候那油会变得很脏啊，所以擦干净一点。锅液下油，3层油分下锅炸。油多了，弄点出来。够，哇，丢，盖起来安全一点，炸20分钟。炸20分钟，这个颜色上来了，适当把火力调小一点，这样就可以。这边把螺丝猪加工一下，冷水下锅撩水，给生姜、紫苏梗去腥，给米酒去腥。水开2分钟倒出，能更好的去除泥腥味。清洗干净，抗干水分，水分抗干倒出。Thank you.
过来，哦，期待一下吧。猪手扣终于做好了，下面姐姐来尝试一下吧。嗯，好香啊，这颜色看着相当有食欲啊。其实刚才我已经忍不住偷吃了几块。它这个皮啊真的是够 Q 弹，口感没得说啊，绝了！以后用油炸过，香而不腻啊，满满的胶原蛋白，爽爽！有嚼劲，很香。未成年人禁止喝酒啊！酸酸笋相当脆啊，自己做的非常的开胃。黄花菜，嗯，相当脆，而且非常入味。搭配石螺的这种酸辣口味，我真的是没有一点抵抗力。它那种鲜香酸辣在这里体现的淋漓尽致。续步，这个石螺煮20分钟，蒸1个小时，口感还是那么脆，不错。好了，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年夜菜里面有这样一道菜的话，应该是相当的抢手，香而不腻，真的相当值得推荐。关注张小厨，好好的补一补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这黄花菜放少了不够吃啊。